在过的这几周里面，我们就是有借着这个跟王力宏一起有家聚会，那我们追求材料是生命的认识。那当我们追求完这个家聚会之后呢，我们就实行出外访人。那我们在我们的家聚会里面有祷告，然后我们就呢就是出去出外访人。那那个经上说呢，路加福音十九章十节，他说人子来呢是要寻找拯救失丧的人。阿门。我就觉得说，我们这出外访人实行啊，就是这样子出去啊，一面呢我们出去会得到一种的喜乐，有说不出的喜乐。阿门。一面呢我们也能够把基督带给人，阿门。借着一些材料，或是我们的圣经，或者一些福音单章，我们就把基督供应到人的里面。阿门。谢主。阿门。所以这个这样的一个实行，也带进这个我们小牌的祝福。希望我们所看望的人目前还没有回，还没有被我们呼召到，正在回来的，但是主为了顾惜并安慰我们，其实已经呼召了这个三个福音朋友，就来到我们的小牌中了。这三个小牌福音朋友弟兄姊妹应该有见过，因为他在新人的展览的时候他们就已经出现了，然后现在已经固定在我们的小牌跟我们主日聚会。而且这一个福音朋友，我就请我姊妹再做一下她的见证了。感谢主。因为以后在西美里就是有一个壮年班的来开展，然后就有一个福音朋友，他就接收到我们的福音单张，然后就寻找，就打电话给我们的姊妹，然后就来参加我们的小牌。然后他一来就带了另外两个人，一个带一个，就一直陆续带人来。目前呢就是有带到4到5个福音朋友，那目前就是有3个，因为两个都是其中应该是4个福音朋友，然后3个是他们的小牌。那就是现在目前就是最稳定就是3个。那三个他们真的是在主的话上，他们是摸着主的话，所以他们一个传一个都是借着主的话。那我觉得需要弟兄姊妹为他们祷告，就是让他们能够过受浸的关。他们真的觉得说有那个传统的那个背景，但是他们真的实实在在是摸着这一位基督。所以他们在家中啊，他也在跟他的先生、他的孩子都是传讲基督。那最近他都跟我们一起参加主日聚会。那今天呢，我得知了他们要买真理课程，然后还要买诚心圣言。我姊妹说诚心圣言已经快结束了，我们订给你就好。说不，我还是要买诚心圣言。所以我觉得主啊，感谢主，在蒙恩 Amen 有这样这个这么可慕的小羊，对，也真的是周周和我们聚在一起。百家姊妹，那我来这个11大区查华，我只是来考试，所以每次的小牌对我来说都是非常大的享受跟加力。然后我真的是能够见证这个亲子牌啊，这是原本我半年前来到这里的时候就是那一票人，然后渐渐有时候只剩下3个人，然后聚会都还有风飘过去，然后可是就借着这样的一个就是出外访人看望人，然后就壮年班的开展啊，就是其中那个就是主动来的那个福音朋友啊，他就见证说，就是我们的小孩就叫他们呼求主名，请他们回去操练，就他们就回去操练了。然后呢，隔两天就冲到那个姊妹的家，秀琴姊妹的家，就说，就跟他说我他的经历，比如说他原本的脾气很差，结果他因为呼求主名，他就脾气就变好了，对，但是他就不会去不耐烦，对他的母亲就不会不耐烦，整个里面那种不好的感觉都没有。我觉得主的话真的是很有功效，而且这些人真的是寻求主的人。你过一周还是上上周那个书报展啊，明明是福音朋友去那边去花了快要5000块，就5000块钱吧，就是很单纯，然后跟他们讲什么他们就听到了就回去实行，然后而且还就很像几瓜霸掌，就是一个来然后就一串来。然后那个姊妹那个福音朋友还打电话去给他竹北的妹妹说，你们那边有没有竹北市照会啊，就是他还问我们说，我可不可以用主的话祷告啊？当然可以啊，就非常的有效。我觉得真的主的话在他们身上真的是活的，而且他这个人已经寻求神已经几十年了，他修一贯道什么的，就他说修都没有用，一点都没有喜乐，就他来到这里，他就有抓到很实际的东西，而且是真的，他就抓住了，而且常常都带人来，真是需要丢没为他们带导，对，这个亲子牌能够再活起来，对，能够得到他们，阿门，谢主。